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收看热点互动热线直播节目。今天由我为您主持。从今年的下半年开始，新疆地区就成为了全球华人的新闻焦点。7月5号，在乌鲁木齐造成了维汉两族的流血冲突。那么8月底，胡锦涛到新疆视察，官方媒体称新疆一片安定。但是就在胡锦涛离开不久之后，9月份，新疆陆陆续续发生了数百起的民众被注射器扎伤的事件。那么从9月3号开始，陆续有汉人上街头抗议，那么聚集了上万人之多。但是这次值得注意的是，这些汉人他们的口号不是针对维人，也不是针对热比亚，而是直指中共的最高领导当局在新疆的负责人王乐泉。那么我们想利用今天1个小时的节目，和各位观众朋友们来探讨一下这个问题，这到底是代表了什么？那么中共的这个民族政策到底是如何的失败？这个新的人事调动对于新疆地区以及对于未来的这个17大有什么样的影响？那么首先我为各位介绍一下在今天现场的2位资深评论员。第一位是李天笑博士，李博士你好。主持人好。李博士是美国哥伦比亚大学的政治学博士，也是本台的评论部主任。那么第2位是恒河先生，恒河你好。你好。恒河也是资深评论员，他除了在电视上，在广播还有这个平面媒体上面有多方面对于中国时政方面的这些评论。好，那么这个事件呢，我想大家对于新疆的针刺事件应该多少都有耳闻。那么我们一开始先放一段新闻，看一下这段事件的来龙去脉。为了中共建政60周年庆典平安举行，中共国家主席胡锦涛8月25号刚刚结束了新疆的4天访问，再次强调稳定的重要性。另一方面，当局从9月1号到15号，在北京民族文化宫举行新疆75事件展，展出大量血腥恐怖的图片和录像，把一切责任都推在热比亚等境外3股势力身上。新疆自治区政府2号召开新闻发布会，通报乌鲁木齐市近期的针刺伤害案件，受害人包括汉族、维吾尔族、回族、哈萨克族、蒙古族等9个民族的妇女、老人和儿童。当天，数百名乌鲁木齐市民走上街头抗议。3号，乌鲁木齐数万名汉人上街示威游行，抗议政府维护治安不力，要求新疆党委书记王乐泉下台。民众高喊“王乐泉下台”等口号，有市民亮出打倒王乐泉的横幅标语，遭到武警镇压。中央政治局委员王乐泉被外界视为江泽民派系人马，掌管新疆长达14年，以铁腕治疆和贪腐著称。1997年，伊宁维族人暴动，出动军警以重炮炸平不肯缴械的维族村，在新疆汉族和维族人中民愤极大。据新疆公安部门通报，3号的示威造成14人受伤，5人死亡。新华社报道说，截至9月3号，被针筒扎伤的群众有531人，目前已抓捕25名作案嫌疑人，当局否认针筒里有剧毒。4号，乌鲁木齐再有上万名汉人上街游行，冲击市政府大楼，继续要求王乐泉下台。武警释放催泪弹，殴打示威者，抗议民众投掷塑料瓶还击。公安部长孟建柱4号赶到乌鲁木齐，继续指责是维吾尔分裂分子制造了这些事件。市政府发出通告，严禁未经许可的集会、游行及示威。不过，当地民众并不理会。号，武警再次释放催泪弹，驱散在市政府外聚集的民众。神秘的针刺事件仍然时有发生。乌鲁木齐市区实施交通管制，大部分商铺关门，全市停工停课，各个主要路段都有荷枪实弹的武警把守，同时封锁电话、网络通讯及限制媒体报道。5号，新疆自治区党委决定免去乌鲁木齐市委书记励志的职务，同时撤换自治区公安厅厅长。好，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回到我们直播现场。那么我们刚刚看了这段新闻啊，这个针刺的事件啊，在新疆造得人心惶惶。那么除了刚刚看到那以外，这件事件它最奇特的一点就是说，我们感觉到之前的新疆，我们知道2个民族之间的冲突很大。那么这一次呢，特别的就是汉人走上街头，但是要这个王乐泉下台。这个事情我们是不是可以先请李博士你这边稍微分析一下，简短的谈一下这个事情，它跟以往的不一样之点在哪里？应该说这个事情啊，是中共长期的这个民族政策失败以后造成的这么一种尖锐的种族之间的冲突哈。
这个因为这次我们看到一个以往最大的不同的特点，就是原来呢，就是比方说在这个这个7.5事件里边是吧？实际上在这个韶关是吧？是这个汉人呢大量的聚集起来是打这个维族人是吧？但是这个然后呢到了7.5这个时候呢，实际上现在的情况是维族人先上街示威游行是吧？抗议这个中共在韶关这个就是纵容，然后呢。出现了另一股人，这批人跟那个游行的人是不是一股人？现在初步断定应该是不是一伙人哈。然后这些人呢就开始这个烧杀打是吧？甚至杀了一些人是吧？那么这个事件当中呢，看上去呢就是说好像是就这两个事件，就7.5事件、韶关事件哈，就是维族人和汉族人之间的矛盾。那这一次的话呢，是汉族人大量的上街游行，而且这个针对的矛头不是说针对这个种族的这个族群是吧？而是针对中共的在新疆第一把手王乐泉，要他下台。那么这种呢，是中共到现在为止遇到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挑战，也就是说，突破了和超越了种族这个层次，向这个中共的这个领导不力，以及就是说长期的种族政策所造成的这种恶果挑战。挑明这一点，我觉得这个呢是非常的这个清晰的一个思路啊。这个是中共在新疆以来，就是近50多年以来，就是第一次遇到这么一个事情。那么不光在新疆，在中国的其他的地方，这个好像也是很少见的，就是说民众他出来抗议的时候，居然要求当地的这个最高的首长下台。这个事件在其他的地区有发生过吗？一般不会指到省一级的首长，因为作为这个民众来说，他很少和省长、省委书记这一级发生直接冲突。要这么多人跟省一级发生这么大的冲突呢？这种可能性很小。所以往往呢，就人们认为坏的只是他自己这一片的这些当官的，很不容易的去想到这是一个整体现象。因为如果想到整体现象的话，他会针对到中共。那是因为新疆这块地方的一个特殊性，就是它第一个它又是2个比较大的族裔，那么其中呢有一个呢是原来就在新疆的，还有一个呢是后来逐渐移民过去的。那么这个发生冲突以后呢，它和其他地方不一样，和内地的省份不一样，所以当地如果说出现矛盾以后，最终他们要往上指的话，他不大会像内地一样的去直指他当地的官员，因为它是全省性的问题，整个自治区这么范围之内的问题。但是呢，他也不会直接指到中央这一级，因为他认为他们这个自治区的情况和别的地方还不一样，所以它是由这个新疆的特殊情况所决定的，就是这个问题。但我倒是想起有这么一个可以考虑的哈，就是说在这之前，对于边疆少数民族的问题，中共历来有一个方式，就是把它说成是分裂主义分子。然后呢，把它推到一个在境外的所谓领导人，就是用这种方式。但是显然这次就大家能够提出来，在游行的时候提出来，把矛头针对王乐泉，不管他其他的口号和汉维之间的冲突如何，就是没有人相信这件事情是由境外的热比亚或者是什么人阴谋黑手或者3种势力引起来的。就大家都知道。这个就是中共这个谎言，就是把它推给境外，然后呢，想把它变成一个分裂的问题，或者是把它变成一个境外势力的干扰的问题，这个没有人再相信了。也就是说，这一次的话，应该说中共在处理这个7.5事件这个上面啊，而且这个后续的这个宣传等等，就是完全失败的。胡锦涛到了这个新疆之后，视察回去是吧？前脚刚走，后脚就发生这么大的万人的抗议是吧？这个完全说明就是他把推到日比亚身上，老百是完全这个不起作用的，就是老百姓没有说要打倒日比亚，也没有说找日比亚算账，而是找你中共在新疆的这个第一把手算账是吧？这一个还有一个特点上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说这次特别迅速的，马上换了2个人，就是说把乌鲁木齐第一书记是吧？这个还有就是那个公安厅长2个人都换下去。那么这主要是考虑到这个现在中共马上进行17届四中全会和那个所谓这个见证这个60大庆。那么在这种情况下，这个考虑到这个对他脸上是决然无光的是吧？那么
马上要换人，换人以后来保持暂短性的这么一个所谓的稳定。是。那么这次的这个所谓的针刺事件啊，就是说有不同的版本说法，那么把社会上人心搞得觉得很恐怖。这个事情呢，两位是不是可以描述一下有哪些不同的情况？那么您觉得这个针刺事件是汉人维族之间的一些互相的如何报复吗？还是说跟以往一样有其他的因素存在？这个现在弄的一个本来是一个刑事案件了，所以像这种针刺事件，你公安局应该出面是调查到底是谁抓起来调查清楚，然后这个就行。但是现在这个事情这个应该说是非常的扑朔迷离，是吧？后面的这个玄机四伏。现在最新的这个根据维吾尔在线的这个主编，他本来也是一个比较这个中共一直是对他进行扶持起来这么一个知识分子，但是呢，这个在75事件中他有了一些改观。那么他现在讲的就是说，在这个政治事件之前，曾经有这个维吾尔族的一个中学里边有些学生被到医院里边去扎针啊，扎针以后又死掉了一些，打针对不对？打针一般的这个预防针。对，然后那个死掉一些，然后这个事情以后就出现了这个。就是在乌鲁木齐市里边出现的扎针，最早的时候大概是从8月初开始的，在胡锦涛来之前就开始了。那么这个事情这个含义就是有可能就是说，就是说中共利用这个事情是吧，在造成一种想法，就是说，是不是维族人为了报复这个自己的中学生被扎针，然后到那边去扎？那么。从中共的历来的行事模式来看，他在西藏事件当中，在这个6·4当中都采用了这种先挑起这个事端的方式。那么这个里边也不排除他有可能就是利用这个在维族人扎针以后，造成维族人有报复心理，然后派了一些人去扎针，引起这么一个大的这个事件。这个因为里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现在为止只讲了有4个人抓住，里边有3个人说是这个4个人里边是维族这个，但是到底抓住了你现在有这么多人里边扎针的，我估计现在几十个人，这个作案的应该是有。那么这些人里边到底是谁在做？他始终是没有公布。那么根据这个最近日比亚这一个采访，他是从这个当地的这个维族的警察得到的消息，就是说当时在说维族的警察这个也脱下了这个警服，是吧？这个就是作为一般的维族人到市场去这个闹事，那这样的话也造成了混乱。那么这样一种情况综合起来判断的话，这个扎针事件里边，不排除中共在进行挑动。那么我看到报道上面讲到热比亚他所做的这一段描述呢，他是讲说，这个不管是维族人他们的警察出去的话，受到他们这个公安局长的命令至少他上级的交代，让他们把便服脱下来，把制服脱下来换上便服，然后出去对汉族人进行一些武力的攻击这是他们所讲的。那么我们刚刚听到这个李博士的分析完了以后就是这个事情虽然汉族人他出来要求就是针对于中共当局，但是汉族跟维族的并不表示汉族跟维族之间的这个矛盾没有了，对不对？他们之间是不是还是矛盾还是很大？只是说他们在这个事件上都认定了中共应该对这个事情负责。这个矛盾当然是很大的，因为这个矛盾呢，它不是1天2天积累起来的，它从中共过来，我们以前的不讲，以前因为历史上的东西你怎么说？中共自称是建政以后，整个世界就变了，就变成一个新的社会了。所以这个历史的矛盾，从内地来看也都不存在了。旧的阶级的人都已经被杀掉了。那么当年这个共产党进去以后，应该说现在主要的产生矛盾的，不管是汉人也好，还是维族人也好，都是在共产党统治下成长起来的一代人，几代人，所以他们不可能有一些旧的矛盾还存在那个地方。那么就应该是在共产党的这个统治之下所造成的一些新的矛盾。那么这些矛盾呢，我认为就是中共的民族政策从根子上就错了。当然他不可能用别的方式，所以他在一开始的时候，他对少数民族其实定了少数民族，然后呢，这个定呢跟其他国家不一样。其实在美国也有，美国你填的时候，你其实有一个就是你是属于哪一类少数民族的。你像我们就填亚洲，对不对？亚洲或者是有的人就填欧洲、东欧，哪一带，还有没有太平洋岛屿这些呢？实际上是为了只是为了一个统计数字。个别的情况下会有照顾，比如说你如果说是一个少数民族妇女的公司，有1半以上的这个拥有者是少数民族妇女，那么
政府的机构来订你的货，或者和你签 contract，就表明这个政府机构这个遵照政府的规定做了，因为政府规定只要有政府的钱，你拿了政府的钱，那么你在做 business 的时候，就是做商业的时候，你就必须给规定的弱势群体一点帮助，仅此而已。再没有看到在社会当中有任何作用。但在中国的这个现在的情况下，中共这个什么56个少数民族，它特别奇怪的就是用各种方式把民族的差异突出出来，然后来表示中共对他有多关怀，然后呢给了很多人家不要的东西，给了很多不要的东西，然后呢但是呢同时呢又从别人那里掠夺了很多东西。那么这样子呢就造成了另外呢还对别人的信仰进行这种毁灭性的打击。那么这种行为其实在中国本土里面也是这样做的，对汉人也是这样做的，只是说到了少数民族地区以后呢，这个民族矛盾就显得特别突出。所以在这里呢，汉人长期觉得这些政策对汉人不公平，特别是一些就是对于刑事案子啊，他为了照顾少数民族情绪，他就判轻一点或者甚至不判啊，对汉人呢就紧一点。但是在另外一方面呢，少数民族也觉得很委屈，因为他们的教育，你看他这么多工厂，这么多就业机会都给了能讲汉语的人，而不给少数民族。所以呢，维吾尔族人就觉得非常委屈，就是说在自己的土地上，他们反正变成弱势群体了，这个他想不通。所以这样是长期积累的矛盾，但是呢，很少达到像今天这么尖锐、这么公开的程度，就是一个总爆发的时候好像到了。是。这个里边有一个很根本的问题，就是中共他在处理这个少数民族的这个问题上，他从来就不把少数民族作为一个平等的这么一个民族来看待的。他是用我要统治你，我要控制你，他不把你作为一个对等。所以说，他跟那个美国啊，比方说那个现在处理这个各个族裔，白人、黑人，还有这个西班牙裔或者华人世界，这个关系是不一样的。你黑人可以当总统是吧？选参议员都行，但是这个我想这些少数民族，这个是在这个中国来说是不行的。那么在这种指导思想之下，他采取了什么？采取一个大量移民。新疆本来的话，那个汉人很少是吧？那个到现在的话，汉人大概占到了40%左右是吧？维族人占了46%，其他还有哈萨克族、蒙古族啊等等。那么在这个当中，就是因为大量的移民造成了，特别在乌鲁木齐市这个地方这个汉族人占了多数，在其他像石河子这个地方全是汉人。那这样的情况下，争夺资源，这个使得少数民族，就是特别是这个维族人，他觉得生存空间受到挤压，现在纷纷出来就是到其他地方这个比方说干活啊、打工啊等等，造成这些情况。还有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汉人进去以后，他那个实际上控制了这个所有的这些重要的资源，像这个石油啊，是吧？这个棉花啊，是吧？这个石油的话，现在有3个大油田，2个是在这个汉族人地区，只有1个是在维族人地区。这个40%以上的产棉地是吧？是在汉人控制之下，还有生产芥子兵团有200万人在那儿。那个这个还有比方说重要的机场啊，各种重要的企业啊等等，金融等等都是在汉人这儿。那这样造成维族人就是说又没有这个生存的空间，打工的机会又没有，而且这个在这个发展生产的过程当中又没有取得好处。中共他一直是在宣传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像维族是吧？像这个新疆进行了多少大的这个经济援助？比方说在就是90年到2000年当中，据说有2000多亿人民币。那在后来的2000年到05年那个时候，又有4000多亿。那么这些钱实际上70%-80%都用在汉人的项目上了。所以在这种原来胡耀邦视察这个新疆的时候，他也讲过这个话。所以说这个而且做了一些指示的，但那个后来是又反过来了，现在是吧？那当然这些整准的这些东西就造成了就是这个维族人对汉人的不满，但是汉人也不满。汉人不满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呢？就是说你现在在比方说计划生育啊，在这个刚才讲的找工作啊，还有这个比方升学是吧？考大学等等，参军是吧？等等这些方面都是由维族人优先。那这些小恩小惠又不被维族人所看重，所以说双方对政府都不满，而且汉人对这个王乐泉这种腐败是吧？山东帮过去以后，控制了所有这些重要资源是吧？山东帮大发其财，而且他本人的话又搞成像一个这个草头王是吧？搞这种拉帮结伙，所以说汉人也不满，所以说造成了什么？维汉两族人都对这个中共的领导不满，造成了中共的这个在新疆的这个领导变成了一个
愤怒的倾泻点。是好。那么各位观众朋友，我们今天谈的是从这个新疆的针刺事件呢来谈一下新疆当地的问题，以及中国的这个少数民族的政策等等相关的问题。欢迎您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646-519-2879，或者是使用 Skype RDHD2008。中国大陆的免费电话是400-708-7995，再拨899-116-0297。那么我们先休息一下，回来以后我们再继续进行。2009新唐人全世界华人人物写实油画大赛，传统写实艺术回归之正路，金奖1万美元，报名从速，8月31日截止。电话1646-736-2988，网址 oilpainting.ntdtv.com。第2届新唐人电视台全世界华人武术大赛将于10月3日、4日在纽约举办。正统武术，真传在线。各项冠军获亚洲铸剑大师手工打造流彩钛金宝剑，另加奖金5000美元；亚军获战弩宝剑，另加奖金3000美元；季军获倚天剑，另加奖金1000美元。报名电话1-646-736-2988，网址 martialarts.ntdtv.com。好，欢迎各位观众朋友回到我们直播现场。我们今天谈的是新疆的这个问题，那么欢迎您拨打热线电话646-519-2879和我们一起进行讨论。刚刚我们谈到这个王乐泉在新疆这个地方的统治啊，包括他个人，比如他这个山东帮对于当地的这些民众造成了很多的不满情绪。那么另外一个呢，大家也知道王乐群在那边他的是用这种铁腕的镇压的手法。我们也可以谈一下，就是中共在这些地区他们使用这种手法，包括制造当地的这种譬如说动乱啊这种事情，然后呢，当局使用比较强硬的态度来镇压这种管理的方式，是不是？恒河先生从这方面来跟我们谈一下。我想在少数民族地区，特别是比较大的少数民族聚居的地区呢，中共历来采用的方式，其实并不是要让真正两个民族，汉民族或者是和某一个少数民族和平共处。从表面上，他做了很多很多文章，比如说这个搞了很多，就像这一次吧，这一次还搞了一个叫做民族团结报告会，然后呢，组织一帮人到新疆各地去演讲，就讲7·5以后这个各民族如何团结的，就是他全是搞的表面文章，但是在实际上呢，却是长期以来，他是采用的一种方式是就是他扶植起一批少数民族的干部来。那么由这些干部呢，表面上进行部分的管理，因为那个在西藏、在新疆都这样的，就是政治啊都是汉族派的干部，然后副职呢很多有的是少数民族的，那最近这些年少一些了，副职的也少一些了。那么用这种方式然后管理，那么在管理的过程当中呢，当他在平时他会给你很多小恩小惠，甚至给你做很多建设，什么重大项目，就刚才这个李博士讲的，给你很多项目。你像在西藏也是给你建个什么大塔呀，或者是给你建一个什么这个大会议室啊，那都是其实当地老百姓都不需要的。这些项目其实还是中共自己的面子工程，跟当地不管是汉人也好，跟少数民族也好都没有关系的。但他很热衷于做这些项目，做完了以后呢，就说给你这么多东西，你怎么还不感恩？那么一旦当出了问题的时候，特别是当别人对这些很多事情不满意，出现骚动的时候，他马上就进行镇压。那这个镇压呢，我们可以看到，就是从西北、西南的边境来看的话，从59年对这个拉萨，那么到这个89年在拉萨，然后呢89年、90年在新疆喀什。那么在这之前呢，60年代，伊犁还有一次。那么这些事件就表明，他在镇压的时候是毫不手软的。那么镇压完了以后呢，他其实并不考虑，就是当这个镇压
发动以后，他会挑动汉人和维族人之间的矛盾。他以为用挑动了汉人的仇恨以后，可以把维族人压下去。这个实际上是处理少数民族问题当中最大的一个大忌，就是说压是压不下去的。所以呢，这个矛盾越深，其实对汉人对维族人现在已经看来了都是很大的伤害。所以这次汉人去游行，是因为他们不愿意在这样的环境当中，充满仇恨和随时有危险的情况下去生活了，所以他才会出来。因为这是一个治安的问题，所以才会把矛头对准政府，因为政府是应该负责治安的。但是却不想到，这种仇恨是中共为了他的统治而有意制造出来的。就像从7·5事件开始，为什么我们最低限度说，就是中共就是在新疆的当局是坐视不管，让事端发展到暴力。当然有可能，当然有他参与挑动的因素，但是就是最低限度是他是希望看到闹事，然后可以用武力来镇压。是好。那么我们先接听一位从美国打来电话，有一位女士的电话。您好。哎，你好，我现在看不到你那个电视，我不知道我那个计算机它通不了。我就是想，我是一位维吾尔人，在美国啊。我现在就是我经常最近开始看那个电脑的一些新闻，大部分的媒体好像都是在报道汉人怎么样在受维族人的欺负啊怎么的，所以他们汉人不满要上街。他们现在你这样看的话，好像就是说，所有的媒体都在说是那个维族人那个在报道汉族人怎么样。我觉得对，您身为一个维族人，你有什么样的心声要借着我们节目讲出来？我觉得本来我是一个挺讨厌政治的人，但是最近这些事情就挺让我生气的啊。首先，这个政府做的非常的差劲，我就觉得他特别那个手段非常的阴险，非常的恶毒。本来你看看现在他整个所有的媒体报道全都是在报道那个汉人怎么样受害，但是他从来没有报道过那个维吾尔人是怎样在被受迫害的。你想一想，7·5的时候，那7·5是怎么样发生的？是在那个626，那个是女孩子被打死了，不是说是他没有说清楚。然后呢，7·5本来这学生大家都可以从那个 YouTube 的网上可以看见，他们都是在那个大街上，手里拿着那个水，或者是有的人正在打手机，手上根本没有任何棍棒之类的，在他们学生在搞游行，非常和平的刚开始。但是后来不知道怎么回事，就变成了一个暴力的事情啊。然后那就是后来听说是政府出面镇压，然后有开枪，我们都听到那个枪声。但是现在你再看看这个汉族人拿着棍棒上街的时候，政府出来管了没有？没有人管。上次7·5他们抓了将近2000多个人，我猜肯定大部分都是维吾尔人。但是这次呢，汉族人上街拿着大棒大开杀戒呀，政府好像是在默认他们的这种行为。好，谢谢您。这位女士，因为时间的关系，很抱歉我们要切断啊，您可以之后再打过来。那么我们另外有一位江苏的赵先生在线上，赵先生您请讲。好，新疆这个事情展出中共这汉族还是还是采取的种种阴谋诡计，从宣传报他的这个阴谋诡计，那不其那个维护这个事情。这个赵先生，您的如果在使用电脑的话，赵先生对不起啊，您的声音不太清楚。如果您使用电脑的话，请您把电脑的音量关小，它就不会有回音。是不是可以请您调整一下？我关了就可以了吧？这样可以，请说。这个韶关事件中的这个是诬陷的强奸的汉族妇女，这个事情没有，但是这个维族青年或者呢警察都见死不救，那这样呢，对任何一个民族、任何人他都会抗议，这是这样的一个事。而且这个事情的爆发，他采取镇压，他就也把这个责任
那个热比亚身上去，然后惊动的，你这样不了。羊毛跟毛泽东是相似的，因为你既然知道这个情报，那说不妥善处理问题，要人多的时候才能。过程中的这些是一系列的这个赵先生，对不起，我必须打断您，您的这个声音的讯号相当的不清楚，如果您可以把声音再调整一下的话，把音量调低一点，然后过一会儿再打回来，我们先进行我们的节目。那么两位是不是对刚刚的这位维族的女士啊，她有一些回应？对，我觉得这个维族女士啊，讲到一点哈，就是讲到这个维族人实际上也是不断的这个受到中共的这个打压，确实是这样。在这个过去的几十年当中，中共一直采取这个铁血政策对待这个维族人。比方说，在这个60年代这个伊犁事件当中，当时这个向这个伊犁的这个自治州单位是吧，当时的进行和平的请愿，但是。到了这个地方，政府这个大楼后采取了马上这个下令用枪扫射他们，打他们，然后这个造成了这个大量的人逃亡，是吧？据说有这个10万到20万，有的甚至有更多，其中还包括其他的，包括那个当时这个新疆军区的这个有一个高级军官等等，是吧？都参与这个里面。所以说，然后又到了这个90年的那个时候，又发生了这个刚才那个卡什的这个镇压事件，所以那是王震，是吧？但是在60年代的时候，他是非常残忍的一个杀人不见血的，被这个维族人称为这么一个人，是吧？就是小孩子来说王震来了，大家都吓得不敢哭了。他包围一个村庄，说你们如果说维族人不交出你们这个所谓的这个煽动分子或者怎么样的话，马上全村都扫平。就这样的情况下，所以那个维族人对他来说是恨之入骨，也是这个表现出中共对少数民族的一个典型的这种手法，就是用这个镇压，是吧？一乱就打就杀，用这种方式呢，就是所谓保持稳定。在新疆也是，当时胡锦涛实际上为什么能够受到邓小平的赏识？因为他在新疆的时候，在这个西藏的时候，那个带着钢盔是吧？出现在这个街头是吧？指挥了这个镇压。所以说，就不管怎么说，就是中共他对少数民族政策本身是吧？这个造成了目前的汉维之间的这种矛盾和冲突，以及造成这种仇恨。那么这次实际上，你说汉人这个为什么会也仇恨也反对这个政府？是因为就是汉人本身也是中共政权的受害者，所以不管是维族人、汉族人都是受害者。汉族人受害者，我们刚才讲得很清楚，一个是他受害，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说由于中共挑动起来的维族人对这种汉族人的仇恨，那汉族人首先当然受害了，对不对？那维族人当然也要找你算账，是吧？这个是一个。再有一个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下，汉族人他也有老百姓和这个中共的，比方说王乐泉他们这种权势阶层之间的区别，是吧？这是为什么有大量的这个新疆兵团、现在兵团的人上这个北京去上访呢？因为他们本身也受到了这个中共政权的欺压，所以感到不平。为什么这么远人到这个新疆去？谁愿意老待在新疆？那你说上海人他肯定想回上海，北京人想回北京，对不对？那但是他就不能回去，户口迁在那儿了，是吧？但是那个地方本身又得不到像这个很多的这个发展，因为什么？认为这个政府的政策又是倾向于维族人的，比方说在这个招工啊、参军啊、等等这方面都是倾向于这个维族人。那么在平日的一些这种一些这个处理这个两族之间的关系的时候，是都倾向于维族人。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实际上我觉得哈。这个女士讲的有道理，但是我觉得就是不单是维族人、汉族人两族人，实际上都受到中共的这个压迫。所以说这次指向中共，这是有原因的。是。那么另外就是您刚刚提到的，他们这次你刚刚讲到这个王震这个人啊，他非常的手段非常的狠毒。那么我们知道这一次汉族人在上街的时候，他们还要王震来，就是说这个里面表示出来汉族人对于维族人似乎这个仇恨是相当的深的。我觉得是这样子的哈，因为这个民族主义啊，就是大汉族主义啊，这种东西呢，其实是中共最近这些年来就是煽动民族主义，在国内它这个就是从统治的需要出发，它煽动民族主义。那么这种民族主义呢，它扩展开来，除了对外的民族主义以外，那么对于其他边疆的或者是少数民族来说的话，那么它实际上一种极端民族主义的表现就是一种大汉族主义。那么其实在这个地方呢，大家要知道，就是这种铁腕的统治造成的伤害，如果是造成了维族人的伤害的话，那么维族人
他这个气要放出来，就跟汉族地区普通的老百姓被拆迁了，这个土地被占了，他也要放出来。所以在汉地要放出这些东西来的就是上访。那现在上访已经禁止了，所以就有群体事件。那么这个群体事件，如果说在汉族地区发生的这个村落或者这一片聚居区恰好是少数民族，比如说回族，因为在汉地有很多回族人居住嘛。是回族的话，那么除了就是普通老百姓和官府之间的冲突以外，又多了一层民族冲突的因素。那么中共呢，就是利用这个民族冲突的因素，想利用这个因素，在新疆这块地方来制造这两族之间的矛盾。因为只要民众之间有矛盾，中共的统治他就觉得方便了，所以他是长期以来利用。这个文革的时候最有名的一句话叫挑动群众斗群众，为什么呢？毛泽东说天下大乱得到大治，所以只要你乱，他就有办法。这是中共的长期的思维，就是以斗争的方式让底下的人尽管斗，然后最后他来收拾残局。那么一贯，虽然说现在大家说中共已经变了，有很多人说中共已经变了，但这种思维方式没有变。所以在新疆，不管你说多少和谐，不管你说多少这个稳定。但实际上，他们所采用的方式是挑动一部分人去反对另外一部分人。然后呢，他在做仲裁的时候，故意的采用明显的倾向性。就像这次，不是有人说他们那个当汉族人示威的时候，把维族的保安派在最前线。所以这种安排方式就是不怕乱，就是甚至是他喜欢看到乱，因为一旦乱了以后，他才能够用镇压的方式。为什么他用镇压的方式呢？是因为他别的手段都已经用尽了，他没有别的手段了。是。那么我们常常看到，在这个国外啊，我看到有一些这个评论，他们在谈到这个问题。中国的少数民族大概只有8%左右，啊，但是美国有45%左右的这些少数民族加总起来有这么多的比例，所以他们认为呢，一部分的评论认为，中共对于这个少数民族的政策是他们没有这个能力。他们不知道怎么样处理少数民族，所以他们希望跟中共当局建议怎么样把这个少数民族，比如说你不需要划分自治区啊，怎么样引用去学习外国的方法，可以把这个事情改变过来。那么依照恒河先生刚刚的分析，就是说他不是不知道，而是他本来就是预期这么样的去安排啊，这么样做的。李博士，您对这个有什么看法？确实是这样。中共这个对少数民族地区，特别像新疆这个地区啊，它还采取了一种就是非常特别的这种方式，它就是把这个几个这个少数民族的自治州，就是在新疆地区，它掺杂着各种这个人在这个里面。比方说，在蒙古的这个自治州里边，它不但有蒙古人，它也有有汉人，也有这个维族人，是吧？在那个哈萨克族这个自治州里边，它有哈萨克族人，也有汉人，也有什么？在这样的实际上，它的思路就是什么呢？就是用这种分化的和杂居的这种方式，这样的话，你们各族之间都有矛盾，你有矛盾以后呢，我就能够控制你，是吧？分而治之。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是一个。再有个就是什么呢？这个然后不断的再向这些地方大量的移民，使得这汉族人逐渐的在这个各个州里边的这个比例呢，逐渐的增大。增大了以后，就是说，在这样一个情况下，同时又搞一个生产建设兵团。实际上，生产建设兵呢，它有2个作用，一个就是所谓的屯垦戍边。是吧？就是搞建设，他们能够自立，自立，是吧？生产这个东西自己来做。还有一个，实际上起到一个军事作用。这对外的话，当然它有所谓，好像防止这个苏联啊或者其他地方原来。那对内实际上就是镇压，对这个，比方说少数民族出现问题的时候，这些人马上就发枪。比方说在那个当时在60年代那个伊犁事件里边，那个当时生产建设兵团那个马上就发枪，发枪以后就他们去镇压。所以说这个同时呢，他们又占住了很好的这个土地啊，整个资源又占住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哈，中共这个所谓的这个少数民族政策，它表面上讲起来是这个给少数民族优惠，实际上真正做了什么呢？是用分而治之，强力的这种镇压，加上大量的移民，是吧？从这种方式来进行统治。那这种统治的结果，它必然不但不会造成这个各个民族之间的和平相处和这个和睦，是吧？而造成了各种各样的这个纷争，最后的话适得其反。中共的这个民族政策，最后各个民族现在都把矛头对准了这个中共，实际上对他来说真是一个这个
决然想不到的这么一个结果，是吧？所以说今天也是到中共自己要走向末日的时候，他发现了这么一个情况。是的，好，那么各位观众朋友，我们今天谈这个新疆事件，我们先休息一下，等到广告之后回来，我们再继续进行。纯善纯美的艺术盛宴，中华文化的神韵再现。神韵艺术团正在美国各地巡回演出，网上订票请查询神韵 performingarts.org。好手云集，精彩纷呈，您不可错过的音乐盛会。新唐人电视台第2届全世界华人小提琴大赛电视转播，敬请准时收看。当一次美食鉴赏家，品尝各地名厨精心烹制的美味佳肴，1年1次。新唐人中国菜厨季大赛颁奖晚宴，5大菜系金银铜奖名厨联手打造，机会难得，定位从速。电话646-736-2969或上网查询 bestchinesechefs.com。2009年第2届新唐人全世界华人钢琴大赛，奖金1万元，是才华横溢的您绝对不容错过的机会。弹奏出的是那份生命的韵律，请从速报名。电话是1646-736-2988，网址 piano.ntdtv.com。好，各位观众朋友，欢迎回到我们直播现场。那么刚刚掉线的那个江苏的赵先生现在在线上，赵先生您请讲。江苏的赵先生 ，OK， 怎么？很抱歉，赵先生，我们您的声音还是听不清楚，是不是可以您再稍微调整一下？我们很希望您再打回来，麻烦你再调整一下。那么，很抱歉，没有办法。那么，另外还有一位明尼苏达的刘先生在线上。刘先生您好。元庆，李天笑，恒河好，我是《唤醒国人》的作者刘卫，听得见吗？听得见，请讲。好，共产党在全国各地，包括新疆，打压各族民众，使民众义愤填膺。现在，民众对于消灭中共人员的杨家，对于摧毁中共央视大楼的大火，都是拍手叫好。有人说起义人员可能不够，但是就是只有1个人也可以办大事，那就是用1升酒精或者汽油就可以点燃中共的政权楼。它的外墙，它可能是用了剧本板等易燃材料。中共在一个县就只有县委、公安局2个政权楼，把他们摧毁了，就把中共在一个县的政权拿下来了。民众，好，谢谢刘先。很抱歉啊，刘先生，我这个每次我都必须打断你，因为我们在这里并不鼓吹这种暴力的手法。那么我们过来再谈一下啊，就是在这个新疆的这个事件当中，我们知道他对于这种报道，对于媒体的封锁，他是相当厉害的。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还有一些香港的记者，他们在这个之间也发生了一些这种不愉快事件，甚至于包括有这个新疆，他们的这些像摄影家呀、音乐家呀等等的一些。在里面也发生了一些这种很不幸的事件。那么这个部分，恒河先生是不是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首先呢，就是香港的记者，香港3位电视记者，当时呢，实际上在这个9月3号、9月4号的这个冲突当中啊，他们是在场的。那么在场以后呢，当时就被抓起来了。抓起来以后呢，最后呢就被绑起来，被跪下，把器材没收，折腾了很长时间。那么最后呢，居然
由这个新疆的这个国新办呢，就是新闻办公室的人发言说，3个记者当中有2个没有合法证件，其实3位记者都有合法证件的。那显然就是说，他为什么要对他们进行限制呢？要知道，在这之前所有的事件发生的时候都没有外国记者在，都没有境外的记者在。所以怎么报道都是中共的事情。中共后来虽然说允许外面的记者进来，都是在事态已经被他控制了以后，所以他就能控制你们的采访人和采访的东西。而正好这次香港是在事件发生的时候，为什么非要叫他们离开？就是说在这个事件的组织的过程当中，事件发生的过程当中，肯定有一些猫腻，可能他们不想让香港的记者看见，就说在场的境外的记者是很容易的看出里面的问题的，包括这个双方冲突的时候，你像开始我们讲到，把维族的保安放在最前面挡，然后呢激起汉人的愤怒来打他们，然后打了以后呢，后面的这些武警呢还不让他们走，另外呢还有呢就是武警把维族人抓起来打，那么这些如果被境外的记者拍摄下来送到外面来的话，对中共对这个事情，当国际社会了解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就会有很好的帮助。但是对中共的这个，或者是当地某些人的这个位置，或者他们的这个想做的事情，可能就是个很大的障碍。所以他们一定要把他们阻止住，而且要惩罚，不能让境外的记者在事件发生的时候在现场。这也就是刚刚那位维族的女士她所抱怨的一些很多事情的真相，一般的老百姓没办法知道。那么同时呢，中共也是利用这个来操控他自己，要让新闻怎么样去发展，要让别人怎么样知道。实际上这次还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就包括那记者啊，记者实际上这些记者是应该是得到中共事先允许能够到现场去拍摄的，但是呢发现了一些问题以后，对他也毫不留情。这实际上也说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实际上在新疆，这个中共一直培养了一批，就是说能够替他说话的这个维族人的这个干部，还有一些那个知识界人士。那么这次实际上一个很大特点，这批人开始众叛亲离，开始这个跟中共看清中国的认识，开始跟他脱离了。那么很明显的一个例子就是刚才讲到这个维吾尔在线是吧？这个主编他现在至少最近发表了一些谈话，写了一些文章，非常这个尖锐的指出，像这种种族的冲突，现在这是仇恨在加剧，原因就是中共的这个少数民族政策所引起的。像这种言论的话，原来的话，在这个就特别是在中共就是比较培养起来这些干部当中，应该说他们想说不敢说的。另外，比方说对这个中共培养起来这个歌唱家，还有一些艺术界的人士，比方这次有一个很有名的歌唱家是维族人，是吧？被那个打死以后眼睛都挖出来，非常残忍的对待他。那还有一个就是书法家，摄影家打成重伤。那么这些例子的话，在这个就是维族的知识界人士当中非常震动。就是说中共这个他为了挑起这个冲突，是吧？打了这些人以后，那当然激起这个维族方面的更大的仇恨，然后再想用这个东西再去反制汉人，然后再给汉人，是吧？这些人发棍棒，然后再打维人。通过这样一种挑动矛盾，他好像找到了这种平衡点。所以这种方式本身呢，就使得这个汉维两个民族的人都对中共这个产生这个反感。这个因此这次我们今天的题目就是为什么直逼中共，原因就在于中共现在这种挑动的手法，实际上反制他自己了。是好。那么我们刚刚那位赵先生现在打电话回来了，赵先生，我们这次希望一定能够听到您的把话说完。好，赵先生请说。喂，请说。好，不管中共怎么挑动、利益矛盾、坐收渔利，不管他采用武器，中共已经坐在火山口上了，那么不久就会暴露于天下。中国人民，不管是汉族还是维族还是藏族人民，都会认识到中共的邪恶。中共的存在对各民族的迫害，是中国社会的万恶之源。各族人民都觉醒了，中共也就没有市场了，中共也就灭亡了。所以我希望全体中国人民都要认清中共的邪恶，不管在新疆、西藏问题上，还是对待法轮功，一定要清醒，是中共迫害我们广大人民的，人民要团结起来，共同抵制邪恶，给自己创造一个美好的未来。好，非常谢谢江苏的赵先生。那么多伦多的韩先在线上，韩先你好。你好，这一个事儿啊，我今天突然想起来一件事儿，就是说这个中国人啊，
我是主要说汉人。汉人其实以前说是爱好和平的，今天我数了数，好像汉人周围的人，好像都跟汉人打过架。最近几年，印度打过，那个新疆、西藏就不说了，苏联打过，朝鲜嘛我也就不说了，对吧？台湾也打过，越南打过，缅甸打过。你说这个汉人，到底是怎么回事儿？我不想把责任推到什么政权的身上。我觉得中国人没有一种救赎的精神，对自己犯的错呀，从来不认真思考，一味的想着大国，欺负这个欺负那个。我想将来后悔要受难的肯定是这个汉人，也就是中国的汉人。好，谢谢韩先生。针对韩先生所提的这一点两位是不是可以分析一下，这个是汉人，还是中国人，还是共产党领导之下的一些人？我像韩先生他强调这个不是针对政权，实际上，其实你仔细想一想看，汉人在中国几千年这个历史当中，跟这个其他的少数民族是吧？他不是说汉人跟少数民族之间的矛盾，实际上是汉人的这个政权跟那个少数民族这个政权发生的冲突。今天说发生这些冲突的，实际上不是直接是汉人，是中共的领导集团，中共的这个。比方说对这个越南是吧？你绝不会说是中国的这个民众主动跑到越南去打仗，那一定是中共邓小平叫这个军人是吧？这个去打到越南去。朝鲜战争那当然是毛泽东下令的是吧？印度的话也是毛泽东下令是吧？这个当时跟柬埔寨的关系是吧？包括对西藏的镇压，在这个西藏的镇压，都是中共这个作为一个政权来这个执行的一种政策。那么对周边政策，中国的这个对周边国家这个外交政策，当然是中共这个内政的一种延续，这是非常明显。因为中共的这个专制统治，它必然要表现在对它的这个周边国家的这个关系当中，也同样会表现在对少数民族这个关系当中。所以我觉得这个关键点还在中共政权上。何先生呢？我觉得就是在中国的历史上汉人他有一个就是移民的倾向，就逐渐的向其他地区移民，但是呢没有说特别好战的，因为以前的这个天朝这个王朝基本上是靠一个文化的吸引力，对周边的国家和对周边的不同的民族是一个文化上的吸引力。因为它的农业最发达，它的文化方面也最发达，所以导致了这个变成一个比较大的大中华文化圈。那么这个呢，我觉得很少在中国历史上是在这么短一个时间之内有如此多的用兵的。我觉得还是归根结底可能还是一个政权的问题，因为这个政权的问题，它不仅仅是在对外关系上，也不仅仅是在对少数民族关系上，实际上是它的整个一个统治的思维。我觉得还是跟中共的这个一个斗争哲学，就是从他的意识形态从马列主义这边移植过来的一个斗争哲学有关系，而不是说真的斗。因为真的中国民族以前当然有和对外征战的，但是对外征战的时间毕竟是少数，绝大部分时间是靠文化吸引力的。但是现在中共他自己也没有文化吸引力了，所以呢，他就要用这种不停的在不同地方闹事的方式来保持国内民众对他的一种依赖心理。我觉得这是他的一个。我觉得恒可先生这个分析是对，就是说在很多的情况下，这实际上是万国来朝，是吧？各国被中华文化所吸引，那么在少数的时候也会发生一些这个征战的情况。那么这个情况实际上，在这个新疆和西藏，他说应该说在近代史当中基本上都是和睦状态，是吧？只是到了共产党49年以后，发生了这些那个血腥的镇压，以及这个这么严重的少数民族之间的冲突。这接下来我们再谈一下，在这次就是人员的调动方面那么这次在民众游行之后呢，新疆他们就撤换了2位市级的这2位干部。那么这对于新疆有什么影响？对于未来比如这个王乐泉是不是有可能下台？那么对于将要开的这个4中全会有什么样的影响？
这两个人实际上下去就是丢猪保车了。那个明显的说，他不能够解决新疆的根本问题，因为新疆根本问题我们刚才讲了是一个民族之间的冲突，是中共挑起来的。所以说这个问题不解决的话，你把他这两个人拿掉，是吧？那换上两个人，可能还会出现同样的问题。那么这两个人的是王乐泉的这个亲信，那么实际上王乐泉也是位置难保，但是因为现在的情况是在于什么地方？一个就是王乐泉。现在中共要开会，要搞所谓的60周年庆祝。那这个情况下拿掉王乐泉的话，造成这个局势不稳，实际上对他脸上更无光，所以说暂时放在那儿。但是我觉得在这个17届四中全会呢，会追究王乐泉对这个问题的这个责任。但是更重要的是，这个针刺啊，不单单刺向王乐泉，王乐泉下台，我觉得。退职啊，这个下去应该是迟早的事情，但是更重要的实际上是对中共这个进行挑战，就是说民众觉醒了，是吧？就刚才那个就是这个一位从江苏打来的这个赵先生是吧？讲到就是认清了中共的邪恶，认清了中共邪恶以后，那就是说这个账都算到中共头上。那这次的话，不管谁挑起的政治事件，你中共没有搞好。是吧？你中共这个没有搞好治安，你把这个精力都放到镇压上面去了，老百姓的这个治安你不管，那当然是你找你中共算账。第一把手下台，实际上还是要第一把手对你中共委任的，对吧？根本原因，我想迟早这个矛头还是要指向中共当局的。是，我觉得他这个矛盾一直在，就是说，因为是中共的这个民族政策所造成的，然后到现在呢，又是用武力来镇压这个思路。所造成的，所以用武力镇压的思路的话呢，那么矛盾就会越来越多，矛盾越来越多就会爆发，又是在新疆比较边远的地区，所以爆发的可能性呢就更大。那么现在撤掉了两个，即使把王乐泉撤掉，他这个思路没有变。你看哈，顶替这个数字去当乌鲁木齐市委书记的是自治区的政法委书记，又是个政法系统的人，那么。从中央派到新疆去处理问题的连续3次是谁？孟建柱公安部长。公安部长干什么的？又是镇压的。所以你看，现在就是在新疆的整个，一般出了事以后，就是在以前，我想清朝的话，他除了镇压的话，他还要派一个大臣专门是熟悉少数民族关系的，然后呢能够去跟人家谈判的，去安抚别人的。现在没有这样的人，只有孟建柱，已经跑了3次了，7月6号一次，7月12号一次，7月8号一次，7月20号一次，9月4号又去了。所以从这个整个他的人事变动和中央派去处理的方式来看的话，他没有离开这个思路，还是镇压。我觉得这里边可能还有一点就是什么，实际上是胡萝卜加大胖，他也有胡萝卜。比方这次派了7000多个人，走门串户去做这个动员工作，说服这个以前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就是说，但是这种东西它是非常表面的，它不是说真正的要去解决这个汉维之间的矛盾。那么还有一个思路，所谓的胡萝卜就是给他是吧？在经济上加大力度是吧？给他所谓援助啊等等这些东西。所以我觉得中共的政策，这个少数民族真是非常蠢的，就是说他不是说从根本上去这个怎么去把这个根子找出来，而是呢压，然后呢给一点甜头，然后做点表面的宣传工作。所以这种方式本身，我觉得就是中共的本质所决定的，就是说它本身就是用暴力和谎言进行统治。那么在少数民族政策必然要体现出来。所以说中共这个体制不变，中共不解体，这个少数民族这个民族的这个问题，它不会得到根本解决。那么这一次在发生这个事件之后，海外有些学人他们就是发起来的，就是联名希望能够让王乐之下台。那么其中也有军人这个大陆上的军人，他们也开始加入。您觉得这个是不是在体制内的这么样一个觉醒？这种模式会不会延伸到中国其他地区？你只有1分钟的时间。我觉得新疆的问题还是有它的特殊性的。一概而论说是延续到内地呢，可能性不大。但是我觉得中国大陆内地的问题，它是最终由这个内地的主要的各个地区有各个地区的民众最终来解决这个问题的。他们不会去学新疆的某一种方案，因为但是呢，他们自己的问题，因为和中共统治阶层的问题矛盾会越来越尖锐，所以最终呢，在这个中国内地会产生很大的
包括现在的这个退党啊，和包括现在这个各地的群体事件啊，对中共的不满会表达出来的。但是我觉得不一定和新疆事件有直接的关系。好的，那么非常感谢两位今天非常精彩的评论。那么各位观众朋友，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到此为止。感谢您今天的收看。那么希望今天这个节目能够让各位对于中共的这种政策、民族之间的这种冲突，我们有个更清楚的了解。谢谢各位收看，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再会。